您早，欢迎收看《凤凰密令》的时间。好，在这个单元由我们的何怀真何老师为我们观众朋友来做服务哦。是的，何老师早安。早安，电视机观众大家早。好，各位观众朋友，当然是在今天那么早7:30，好、哦、就已经开始锁定我们的节目。为什么？因为7:30看到8点到9点刚好赚股票的钱。嗯，好，因为我们都知道，每天早上在看到我们《凤凰密令》的时候，就知道说赚钱从哪边开始，就从早上7:30开始准备开始哈。早起的人儿有钱赚，对对对对好，那但是重点回来了。那今天呢、啊，哎，我就想要来考考我们何怀真何老师一个问题啊，因为最近你一直跟我们讲说28纳米哦，结果呢，很多观众朋友都打电话来问我，连我朋友都打电话来问我说，哎，什么是28纳米啊？啊，那个28纳米，哦，高朋友公开价怀疑哦，尤其你在一直在讲那只嘉登啊，嘉登真的一直涨哎，昨天早上，对对，嘿，还真的涨到涨停板了，你看有多少人会跑来问我？为所以我赶快来问一下何老师，到底什么是28纳米？哦，这个应该大家都应该知道的啊。28纳米竟然台积电不是开个法说会在1月17号给你公布什么？你自己想想看。哎、欸，对，哎、欸，他投资金额相当的大、欸，哎、欸。哦，我想到你那时候跟我教过我，你知道吗？90亿美元，哦，还有成长3倍，28纳米。哦，这就吓人了。好，因为28纳米啊，这个新的制程嘛，对不对？而且1月8号，其实上我有拿一档，有领先在台积电之前，法说会之前，我有给你们一张资料。对，哎，我都还留着。这个还后面送的，之前就告诉说它的优势在哪里。嗯，你一定要赶快去登股的，太探级啊，真的。好、哦，然后哎，登股啊，登温呢？哎，对，你要等登股的。人家说，哎，有人说，原来我没探级，做基金啊，没探级，做基金，哎。忽然间，你做到一只股票赚钱了，哎、欸，你就觉得说哇，神清气爽，好、啊，为什么？我开始登五拿嘛，对不？因为轻松，冰雪龙都赶快哦，笑容都不一样。好，这所以说，讲到我们刚刚说的28纳米，对不对？啊，你只要记得一件事情，就像我常问何老师，我说啊，28纳米记不住，你记住28家人总记得住了嘛，对不对？好，28家人是我们中国人很有，还有接着还有20纳米，你看那个哦，那个饼有多大？对。所以说来28纳米就从台积电来的，但是重点来了，我们上次呢何老师说很简单嘛，你说你没有办法了解那么难的，没有关系，但是至少你要知道股票啊，做动作就可以了，这样看观众朋友看不到，对不对？来，我们放上去嘛，哈，今天要多一档了，请导播帮我们照一下，昨天要多一档了，对，28纳米里面你看嘉登这是、哦、涨停板的，今天也涨停板哦、嗯。然后昨天我们也应该说昨天涨停，今天也是昨天涨停板。然后前天我们跟大家讲凡轩，然后下面请各位看一下半导体检测分析，对不对？宏康的3587的宏康，哎，昨天也是涨停板，对不对？观众朋友，哎，你看我有认真哈、啊、哈、哦，何老师给我一张，我都有个看呢。观众朋友，你拿出来看是不是一模一样？连位置都不会变哦。大盘是跌的呢，对，跌48点呢。对，可是所以你也惊嘛，对不对？嗯。可是你看我的股票，这个打开，不要说打开，你真的要做动作。对，不是小涨哦，是大涨，而且是涨到不能再涨。为什么涨停板就涨不上，不能再涨，当天不能再涨了啦，对不对？所以宏康涨停板锁起来，嘉登也让你在盘中就冲到涨停板。好，所以说我先从28纳米这个角度先来请教我们的何怀真何老师哦，因为今天我们有3个很重要，28纳米要谈嘛，日元要谈嘛，还有高价股我们要怎么来看？我们先来请教何怀真老师。对，我一直跟大家谈的，在昨天那边当下的时候，我特别跟你讲，28纳米就是今年的主流嘛，对不对？日元贬值的什么，就把它称为什么？就时机才，你不赚那更待何时？这个在今天昨天的大盘你就看到，大盘是跌的。但是跟你讲主流的股票，你就好好掌握什么？它难得大盘有跌，你要恨不得什么这些股票还有回来的路上嘛？回头的话，你赶快去捡嘛！我觉得这么简单，现在做股票可以很轻松赚的哈，你只要把它主流找出来就 OK 了哈。包括高价，我就攻守转换点，好好利用一下。就等一下跟大家慢慢谈下去。但是大盘是如我昨天跟你预测的，不要说命中。我昨天在开盘前都跟你讲过，哈，我说这个大盘实际上。所以今天当然证明了哈，昨天当然是跌48点，还在这个上升趋势线当啊，量上升趋势线上啊，对啊，你看一下前天呢、啊，哦，我也画给你看，1月23号的收盘是跌14点，我说你别惊啊，量已经在放大了，对不对？放大的话，肯定这个地方转折时间点已经到了。好，接着来讲，你看量昨天是不是又在放大731亿？所以这地方就是说，这个大盘那边，这个大盘就很明确的，就是说你要感谢什么？
你现在看封关没事没几天，奇怪怎么这么哀怨？你应该想到封关前难得大盘还没有大涨，我想可以都跟丢哎，那大盘最好不要大涨，真的说实在，因为当下你还可以什么赚得更多，不小心如果如同去年一样怎么办？对 K D K， 然后每个人封关前都卖股票过年安全一点，结果有安全吗？你追到八一七里呢，一波涨到那个八一七，涨了1000点以上了。所以这个地方来讲，要汲取这个经验哦，不要再犯错了哈、哦，要注意一下。所以这边大盘跌，你一定要是好事，但难是难在哪里？主流在哪里？我说选股哈、哦，酸够力太险，哎，当必喝哑狼，这是一定要的嘛哈、哦。接下来讲，我们选什么股票给你？就28奈米系列的股票嘛，尤其是嘉登。这是严格讲，这个资料是在演讲会哈、哦，1月17号办演讲会送的。但是有个问题在哪里？股票是一档一档来，对这个地方，因为大盘量只有这么一点呢、啊，对不对？那大盘量不够的时候，你要会选股，要重点是在攻击啊。好、哦，那我说真的也假不了，假来真不了。你要怎么做股票很轻松？怎么领先法的？你看新闻说是在似是而非啦，还探摩机呢。但你看我节目有什么好处？我会给你重点是跟你讲说在哪里。所以为什么节目这么辛苦？我早上7点半就跟你报告，为什么？因为希望你能领先在法人之前，你就不怕没有钱赚。你真的跟我们一阵子哦，你可以轻松一辈子啊！你再看下去，看我们昨天早上，好、哦、在这边当下来讲，你一样，你看到财报，苹果财报很烂的，好、哦，每个人给你看这个，啊、你是不是心里马上恐慌？你敢去做动作吗？但是8点34分，你给我看到什么？哎，有没有新闻报告给你报告什么嘉登的好消息？3680嘉登，不错，对不对？订单已经满载的 ，Intel 的吗？给他的订单已经满载，这个不是我昨天才跟你讲的，这已经天天跟你提醒过，这是今年的主流，真的是中小微超生意，这种讲实在话。而且最重要的，1月21号当天来讲，你说你没去演讲，好，我也给你机会了。好，当天虽然是收涨停板，你可能还是哎，那也行，会不会太高了？我说怎么会高？开盘当然开高，走高涨停板，但是他曾经给你机会过。我还问你为何你不买，为何你不买？当然这个就够了。我说这个东西还跟你讲印证什么东西？所以说跟你讲，问题出来了，你的什么？没有人推你一把，那个行动力哦，说实在，投资朋友你是有点难呐、啊。毕竟什么？因为手上也股票，说实在，股票说实在，常常很多有一大堆。但是你什么？你在看大盘的过程里面，说实在你会失真。但是我跟你讲说，你要重点式的攻击，拿你手上股票稍微换一下。我现在再回过来问你。你换一下，好、哦，你换一下，你会不会想，包括宏达你也换一下好不好？对不对？你今天上去会不会觉得很高兴？啊，嘉登涨停板，哎，总算认识他了吧？包括，我还这两天一直跟你讲，这个地方涨停板你追上去，你什么，你都不用担心，因为那天涨停板你不敢追，你隔天说实在，他回撤74.9以下两天，你自己看，74.7，好、哦，这地方也可以看得快点，假一点，太一点。我说74.9以下，你都可以。包括昨天、前天，1月23号，他收高，我说你一张都不要卖哦。有提醒你要、啊、我掌握到什么？报纸见证嘛，你只要你要看见未来新闻报告在后面嘛，就一篇报道在哪里，那你还说我懂什么？我知道什么？这就是领先法人的美感，因为法人会利用这些新闻报告哦，去跟啊跟你放大嘛，等下你要追高了。那你一追高出来，一档股票的人在操作，答案大不同，有人赚钱，有人嘛还是赔钱。所以这个嘛，每一个在哪里，你要领先报章媒体啊，就 OK 了、啊，就这样子、啊，你就这样就好。这个报章媒体昨天这篇很大篇嘛，那我是怎么跟？我1月23号就在那边跟你讲，一张都不卖。哎，你说哇，已经涨这么多，对你这样看起来已经涨了什么？从底部到这个地方已经12.9，但是值不值得？你1月23号不要卖，你再给他抱住，哦。你看涨嘞，昨天说实在，嘉登昨天收在哪里？昨天盘中有涨停板嘞，但是说实在哦，这个东西来讲，都是你当下应该拥有的东西。好，我只能这样。嘉登昨天是涨停板，收盘的时候还收在是81.2，啊，77块到昨天涨停板82.6，还多了多少？多了5块钱呢。收盘又问我说：“老师，那张股要卖？”当然是什么？你觉得可以卖吗？但那28奈米系列这个新主流，你应该说这个地方还没有机会在这个地方给你哈、哦，这个曾经给你过机会，曾经给你过机会。但是我知道你的问题，你说哇，股票已经涨这么多，你不敢追。但是你昨天呢，
包括近期呢，我没有跟你讲过，说那你真的很冤枉，真的。你看我们的会员，好、哦，这个地方来了，这是会员的扣讯。你再近期来找我，宏康呢？包括昨天早上9点间，你还可以买宏康啊，55.6，你买不买得到？你当然一定可以啦。昨天开盘宏康也不是开很高，55.1啊。所以结果是什么？你不管，而且在当下，如果你曾经看过我的节目，所以我跟你讲得很清楚，宏康54，你要做再买进。好，这一段时间是它的初升段，从11月19这边开始，当下来讲，我在去年的时候，好，你曾经看我节目，看我跟你讲说，二八里第一档出现的话就是宏康，它涨了这一大波，从这11，11月19的43涨到60。好，你现在接过来看，这是涨停板。昨天开盘开55.1，好，包括你买在54也好，55也好，你有没有赚钱？你告诉我你有没有赚钱？而且这张股票我跟你谈很久了，你已经知道初升段，但是最重要你注意看这目前这个涨停板，会不小心跟这个这段一样？你想不想这个地方？如果不小心这段是这个地方的开始呢？这张股票不得了啊！所以机会当下的投资者，你要赶快回行啊，登股的。有些股票你当它开始它掌握到它的一个主流开始上来的时候，哎，那不得了，你可以赢在别人什么，比别人早一步，你会可以轻松赚，简单一点就是这样。所以你要好好去掌握哈、哦、包括来讲，好，我们再一个证据给你看。我在去年的时候，你长期收看我节目的，我是46.3，上一波还告诉你买就对了。同样这一波它怎么样回档，你还最低哈、哦、还买到50以上了。所以这叫什么？一档股票启动不是你可以想象的。包括昨天早上，说实在，你加的你看到说哇已经有利多，你不敢追，没有关系，你是我的会员，你还可以什么领先规划一档宏康，不同的地方在这边，然后资料我不知道你规划了没有，就是了。哦，所以说何老师啊，就像你刚刚说的，其实哪怕说哈、哦，连昨天早上哦，对，还是这恐怖、欸、才办好手续的我们的凤凰粉丝团的会员哦。哎，他都还可以马上赚到宏康，对，因为我们在8点多，就像你看，你现在跟我看我们节目才7点多嘛，对不对？你打电话进来办完手续来的也才8点多啊，刚刚好跟我们一起进场，对，当天买宏康，然后当天宏康就像一路涨到涨停板，你当天就赚一只涨停板，你说这是不是最快乐的事情？哦，这很轻松赚，而且什么、啊、你。这就是我们凤凰团队，我们的28奈米的股票啊，我们的威力就是这样子啊。在前一段时间，宏康也很强，可以整理很久。你想说它不会没 key 啊？哎，时间到，一档股票的涨的过程里面，它会回撤。对，不小心这波如果是什么是主升段，那不得了哎，它喷出的力量啊比上次还大。而且我们赚不是就赚那么一天而已啊。好，重点是，其实很多观众你都说，哎，经济高票刚刚有 key 啊，经济高票刚刚有 key， 但是我你有没有买？没有买，为什么？休息了都没 key 哎，或者没有人告诉你就不会买。但是来，我们把这个扣讯给大家看一下。如果你看到这则扣讯，你想想看嘛，你是我们凤凰团队的粉丝团，你看到这则扣讯，你会不会买？一定继续买嘛，我们写得很清楚嘛，就买进就上车了嘛。对啊，好、哦，为什么？等到买进上车的话，已经哎哦，还有我台北一站就已经开到新竹去了。不对，我12的时候跟你讲，这个地方收敛已经54买进，这写白纸写黑的。对啊，就跟你跟。老会员54买，今天还可以加码。新会员今天直接早盘就已经进场获利了，对不对？为什么？我们说过，一档股票要发动，谁知道？凤凰团队一定知道。可是还有了，不急了，这边有好几档股票，一档一档来了。对、哦，你自己善加把握。对，我们也不要透露太多，因为我们会员常说：“哇，老师，你都讲到这明哈、哦，啊，到时大家看电视都拢知，大家都没来抢。”我们说没有关系，第一个我们要把它先盖起来。还是那句老话，哦、路过不要错过，你给没给好起啦？对，真的啦。你这里面还有很多嘉登第二啦，哈、哦，宏康第二，通通都在这个里面。哎、但是重点回来了哦，我们要提醒大家一下，哎、因为最近真的很多观众朋友大家都很捧场，我们来看一下哦。因为就像我们刚刚说的，一早打电话进来，当天就已经来赚到钱了。所以我们在这个凤凰粉丝团，你看啊、嗯，我们凤凰粉丝团，我们有传盘前稿哦。盘前稿待会还要再给你看哦，哈。然后我们的元宵节前全部送的，对啊，汇集就直接送给你，你不用担心什么。你现在没有再多花钱啊，你已经可以赚到像宏康这样的股票，红包股。对啊，我们承诺你红包股，凤凰团队红包股亲自带你，有没有？你刚刚看到我们的讯息啊，回来一下。我们刚刚说的宏康不就是我们的红包股吗？嘉登我也是我们的红包股啊，只是说我们已经赚了，而且都已经看它上来，我们告诉你，那后面还有宏康第二。
加登第二，我们的粉丝团在等着你啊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广告当中，你说，哎，那我今天有没有机会赚到红康第二？打电话进来就知道啦，不要猜，把电话拨通就对了。对，不用猜，我们说我们用事实，用行动，做好你看，证明好你看。好，广告大家就在我们的这个广告里面，就有我们的电话，欢迎你拨电话进来。好香浓哦，这种高品质的鸡蛋只有木糕专业牧场才做得到，全程是冷藏运送，蛋黄扎实饱满，所有的营养都被锁在里面了。这种熏熏香浓就好像刚孵出来的一样啊，新鲜纯净，香浓营养，木糕专业牧场高品质鸡蛋，超越大盘，领先市场，挑战自我，掌握行情。市场的常胜军亚洲投顾拥有一流的分析师阵容，坚强的研究团队，准确的多空操作，稳健的获利绩效，提供您全方位的投资组合。亚洲投顾带您迈向不同高度，开启非凡人生。您财富的管理专家，亚洲投顾，亚洲投顾珍惜所托，真情照顾。咨询电话02-3393-3789，3393-3789。旁边的你好 ，Welcome， 就在你。办年货来丁好，省钱样样好。得意的一天，葵花油3公升，特价219元；白兰强效洗衣精合购特价168元哦。只靠刷牙，你可能还是会蛀牙。李施德林天然绿茶防蛀配方，含氟化物，能深入清洁，形成保护层，预防蛀牙及牙龈问题。早晚李施德林，预防口腔问题，全球唯一认证。上菜的红烧肉燥耶，这可是最大的，这是咱岛幸福的好滋味。真想念妈做的炸酱面，还好有牛头牌沙茶炸酱。这是河南怀念的好滋味。那有没有沙爹酒？我们回来了。有，我们家少一位都不行。过节要将团圆。牛头牌。DHA 高三倍呢，爱之味鲔鱼片。您早，欢迎回到凤凰秘令的时间。好，赶快回来请教何怀真老师。刚刚在前一个单元，我们跟大家谈到了台积电的28奈米。那这里面28奈米里面的股票，我们跟大家讲的包括嘉登，好，包括了宏康，昨天的宏康涨又涨停板，对不对？嘉登也是涨停板，对，嘉登也是涨停板，对不对？也是涨停板的哦。没有收盘，它虽然是收盘没有锁，但是也是涨停板的哦。但这个礼拜嘉登最强，对，好，所以说观众朋友，两天你自己算一算赚多少，来卖有挖够啊，你赶紧省的话，对不对？来打个龙，大家都是聪明人，自己算一下就知道有没有赚，自己最清楚，荷包里面有没有钱，自己最清楚。好，但是重点来了，我们说要赚。还有日元啊，对不对？我们跟大家讲日元贬值概念股吗？趋势很长的。对啊，日元现在有没有贬？继续贬啊，对不对？那日元一直贬，那什么股票会涨？这才是重点。我们说过，日元贬值啊，有的股票在升值哦。好，那这些股票有没有继续升值呢？我们说过，我们昨天早上在这边也大家跟大家讲嘛，所以我们现在会先回来看一下我们1月23号，对不对？我们的盘前稿，对，所以观众朋友当初也有人来拿嘛，对不对？来看一下，对，一模一样啊，哈。盘前的规划，对，我们里面讲两个重点啊，先看日元的部分。啊，好，我们说你看日元哦，对不对？这是日元，好，强力日本央行强力救市，所以日元贬值的效应会持续吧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看看上面还有一则，这是我们待会要讲的哦，就是苹果，好，苹果呢很重要，好，那你觉得我们说苹果的财报好会出现急涨。苹果的财报差的话是利空出尽，所以说照样都要涨，好与坏都不影响到长期的股价。所以说待会啊，我们在这个里面呢，我们还会跟大家对啊，是不是有影响吗？对，我们也待会会谈到高价股啊，对不对？昨天还很多人谢谢我，但是真正影响股价的是什么？攻守转换点，就是我们凤凰团队里面我们何老师说的攻守转换点，那才是真正影响股价。
待会我们要柯老师说，我胜好你看，我证明好你看哦。好，所以我们先来谈一下日元贬值概念。哎，我们看有哪些股票？哦，日元的贬值概念股，值得已经两只涨停板了。各位观众们，你昨天都有看到对不对？来，我们一样，我们再一样对照，联一光。哎，联一光今天也是涨哦，待会涨多少？昨天也是涨，金国光也是涨嘛，对不对？对，核大是早就已经跟你报告过了，也是涨的。对，上影也是涨的，值得连续两天哎，两只涨停板，锦硕在平盘也是涨的。对，今天是平盘，小对，前两天也是涨哈。好，所以说日元贬值的概念，我先请教何怀珍老师来跟我们谈一下。是的，这个地方当下日元贬值，跟你们把它当作什么？这时机才你不赚头太可惜了。我就跟你讲真的，好，不要说哇，这个地方就是有人会受惠嘛，有人受害，不是一样东西一体是两面的。所以，同学朋友，你要把它登过，你要观念把它回行过来哈。所以，我实在这个日元贬值概念股，不是一月二十三号再次提醒你以外，在之前我就跟你谈过，在一月七号就跟你谈过了哈。但是最重要，你自己想想看，好，联一光就好了，我们都不要讲。这样子两天就好了哈。这个元月二十三号，你拿到这份资料的人，我们在重点是跟你讲，联一光它昨天没有涨停板，但是毕竟从这个地方一月二十三号到一月二十号两天就可以了。哦，你困几刚的呵，二十四小时之后，它带给你是赚的10%，它是低价位股哦，100万你可以什么？可以多10万回来，安内探几没？我问你一下，还有包括值得呢？这也是已经打开跟你讲的股票，那实际上昨天呢，值得了，可能快点加的太厉害。这张股票严格讲起来也是两天，好、哦，你给他一天时间，昨天也再度什么，相对大盘就好，他也是赚了10%以上，因为他两天两只涨停板呐、啊，对不对？这当下你可以选择的，但是你这当下说你一直在看什么？不要想到过年，那对啊，过年很重要，那也要用钱呐、啊。那你天天这样子一天10%，我请问你，你有没有办法？好、哦，这个地方在过完年之后，我们的会期才起算元宵节之后，你要什么？你一天说实在，哎，刚困起刚了呵，10%100万多10万，而且不是只有一档股票这样子，严格讲延伸上过去都是一样的。这就是日元贬值概念股，它的趋势相当的强，但你不要急，这边还有，慢慢来，我会慢慢跟你报告。好、哦。你随便这些股票给我赚一档涨停板，说来你也是喝贵你啊了。好，接着来讲，还有最重要，我说高价位股，你再证明一下哈。我这个地方来讲，这盘前的规划你都有拿到，你那天有送哈。盘前的苹果概念股，它如果出现急涨，这个地方好，它已经出现急涨，但是它是差的嘛，所以它利空出尽嘛。一月二三我就已经领先跟你讲了。这盘前的规划会员也都知道，所以代表什么？它利空出现，说昨天财报是不好，所以代表什么？它是先跌嘛。那先跌你要什么？先买啊，这攻守转换点的重要点就在这个当下。我说一张股票你怎么赚钱、哦、来你看一下，而且我在一月二十一号就跟你讲过，这以大立光来为例，我跟你讲二十四日这个地方，二十四日就是要公布什么？公布财报嘛，攻守转换点会再度的出现。好，包括什么压缩的末端，就是压缩到末端呢、啊？啊，这个地方我告诉你不要卖哈，已经跟你讲过。最重要，一月二十号就跟你提醒了。好，盘前稿给你规划，财报的利空出尽，你一定要站在买方。你再比较一下，一月二十三号这边当下710块，那天收盘735，最低来到716。好，我还告诉。710块以下买就对了，财报差利空出尽就这样子而已啊。一月二十三号讲的，你拿到那个盘前稿你也都知道。现在很多人来问我啊，因为很多人有大立光的啊，答案什么啊？答案摆明了吗？你再证明一下，昨天一月二十三号开盘要开715，你在想什么？你怕死了？他最大705块，你买到710块以下就可以了，你有没有办法赚钱？老师，40块呢？替观众朋友问一下哈。然后你刚刚说呢，710块以下，你刚刚写的，我们看前面一张，好，你写说710以下买就对了。这一月三号，这就是我们的攻守转换点吗？是啊，对不对？我们说到我们要买的时候就是买，好，根本就是说我们已经先预告好了。对对，就在这个地方710块。对，因为当那时候还没有嘛，那时候最低才716，还买不到哦。对，可是你跟我们说710以下，哎，这个昨天1月21号当下跟大家报告过，你要注意一下，24号就是一个攻守转换点会再度的出现。那我们也看看今天就等于昨天24号嘛，那24号有没有700亿以下？有啊，我不是跟你这边
$715以下，开盘$715，那时候财报就昨天就发布不好嘛。那就一定卖掉啦，对不？啊，攻守转换点的重要性就在当下，是非常重要。你要做高价股，如果你没有攻守转换点，说实在的，你怎么你被它探及呢？你看你昨天来讲的时候，它这种股票常常一发布利空的时候，哎，有时候哎它不跌，那你怎么办？你买出去的话，你要用什么地方买回来？但是你看昨天当下，你要感谢财报不好。好，说来感谢这些报章媒体跟新闻站，$710以下，哎，安尼40块呢？对，最低也45块呢。所以这种股票你善加利用一下，丢嘛细板，我们就算透了40000块有没有？对，今天收盘说750块呢。而且1月3号那天有人来拿盘前稿啊，我也跟你讲得很清楚啊。所以说，最终我要跟大家谈什么？不管是宏达电、TPK。大力光这些高价的华硕都一样，你一定要攻守转换点。每一档股票，我跟马来公攻守转换点，对不对？所以说高价股，坦白讲，高价股看的是什么？不是利多利空，而是攻守转换点。对，就只有这样子。而我们的凤凰团队里面的攻守转换点，就是专门在做高价股，因为很多都说高价股哇 K 的其实哇 K 就看到没办法，哇过两天又掉下来，上下幅度那么大了。因为法人股嘛，都是这样。你错过一天就错过很多了，对，真的错过很多。好，所以说今天我们到这地方也跟大家来提醒一下。坦白讲，你说这一波里面你有赚到嘉登的，你有赚到宏康的，对不对？开不开心？很开心嘛，对不对？你有赚到我们的日币贬值的概念股，也很开心啊，对不对？所以说，哎，现在我们停一下，我来问一下何老师，何老师你开不开心？我当然很开心啊，每天赚钱最开心嘛，对不对？可以轻松赚钱，对嘛？观众朋友就是这样，所以观众朋友，你就要想到这种赚钱的感觉。其实每天早上起来，你赚钱，你会早上起来好舒服哦。为什么？黑的是探底啊。好，所以说多的不讲，我们来看一看我们的凤凰粉丝团。我们凤凰团队就是告诉你，我们给你盘前考试要让你赚钱的，元宵前前的会期送给你，这也是要让你赚钱。更重要是，你今天打电话进来，红包股带你赚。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，谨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唯有七十二度 C 低温杀菌，保留最多天然乳铁蛋白和免疫球蛋白，守护孩子健康。瑞穗极致鲜乳，すごいって、うん、すごいよ。ねえ、これでも綺麗に洗えるって。静かだね。ちゃんと洗えてる？あ、洗ってる、洗ってる。わあ、本当にすごい。だって東芝だもん。すごいんだよ。東芝。超越大盘，领先市场，挑战自我，掌握行情。市场的常胜军亚洲投顾，拥有一流的分析师阵容，坚强的研究团队，准确的多空操作，稳健的获利绩效，提供您全方位的投资组合。亚洲投顾带您迈向不同高度，开启非凡人生。您财富的管理专家，亚洲投顾，亚洲投顾，珍惜所托，真情照顾。咨询电话02-3393-3789，3393-3789。拒绝黏腻感，又想深层润泽，让你难以抉择吗？凡士林全效滋养润肤露，突破性科技 Stratus 3，让健康美肌一次拥有。我的肌肤保养专家。加点葱姜，再加点盐和味精、啊、不用麻烦了，因为有一步到位的康宝鲜味炒手，萃取自天然严选鲜鸡香料及基础调味料，取代盐和味精。康宝鲜味炒手，一步到位。想把健康送给谁？现在办 MOD 家庭豪华餐60寸大电视，超低震撼价，只要38800，中华门市。